六月十五号是警察节，彰化县警察局提早伫今仔日举行庆祝第39届警察节庆祝大会，由彰化县长魏明国主持。会中除了恭贺警察同仁佳节快乐，并且颁奖表扬彰化县资深职优警察奖章。魏县长以颁奖予彰化县警察局资深职优警察奖章，106年度模范警察、工作职优员警、职优激勤区、职优交通警察佮港式楷模等等69人。魏县长恭喜接受表扬的警察同仁，并且表示因为警察同仁的努力，营造优质的治安环境，让民众无后顾之忧。尤其彰化县近来进行天籁光辉2016国庆音乐节、2016田中马拉松、甲妈祖绕境等等活动的治安以及交通维护工作，在咧警察同仁的努力之下，每一届活动拢会当顺利圆满。我们来表扬啊，绩优的警察，那我们也祝所有的警察同仁警察节快乐。那彰化县政府在过去的一年啊，我们办了很多的大型的活动，像国庆音乐会，还有花在彰化田中马，以及我们全中印，还有这一次的鹿港的庆端阳这样的大型活动，我们感谢警察同仁全心全力来投入，让我们的活动都能够顺利圆满成功，那也能够达到我们行销彰化这样的一个目的。那除了这样以外我们也很感谢协勤的民力这些大队长以及理事长都事业有成，那愿意来做我们警察的后盾，出钱出力除了这样以外，我们表示感谢。那我们彰化县政府在打击犯罪的部分呢，我们成绩也斐然，我们建制了全台湾这个监视器最密度最大的一个县，所以我们对这些肇事逃逸或者是抢劫的案件，我们几乎都能够在2天之内能够破案，而且破案率达到100%。感谢所有警察同仁的努力付出。彰化县警察局长杨崇德特别感谢各界贵宾，会当伫百忙当中前来为全体警察同仁打气。并且对于彰化县政府甲县议会长期以来支持甲爱护警察工作，表示上高的敬意甲感谢。新彰化新闻白明林彰化采访报道。